关于第十七次中美国防部工作会晤，我们已发布了信息。中方对发展中美两军关系的态度是一贯的、明确的，那就是在平等和尊重的基础上开展交流合作，推动构建健康、稳定、可持续的两军关系。今年是中美建立外交关系45周年，我们希望美方树立正确对华认知，尊重中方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，切实与中方相向而行，共同把两国元首旧金山会晤重要共识落到实处。